亲爱的小伙伴们，大家好啊！我是和豆豆继续探索新岛屿的小月。上回我们被大量怪物追杀，豆豆不幸牺牲，留下我躲在屋子里瑟瑟发抖过了一夜。现在我们重新来到了这个岛屿，希望会有新的发现吧。豆豆，我们分开行动，大白天不会有怪物，只要你别傻傻的掉在虚空里，就不会有危险的。你就在地面上搜寻吧。我得换个地方，这些高高的建筑上一定会有线索。正好身上还剩一些橡木木板，是时候上去看看了。妈耶，好高啊，比空岛的刷怪塔还要高，看得我头晕目眩的。不能往下面看，不能往下面看，小心的往边上移动吧。好嘞，怎么又下雨了？我怎么这么倒霉，好不容易上来了还让我风吹雨淋的。但是我不能退缩，为了调查出事情的真相，我要坚持下去。但是一直在上面也不是办法。有了，先造一个简易的小空间躲雨。OK， 搞定啦！现在就等天晴了。这雨下的也太大了吧？让我想起了我很喜欢的一首歌。下雨天了怎么办？我好想你，不敢打给你，我找不到原因。这首歌实在太符合我现在的心境了。一个人孤零零的在这里躲雨，真是太令人难过了。啊，天终于晴了，直接挖下去吧，上面太危险了，而且也没什么线索，也许豆豆会有什么发现。哎，豆豆，你好像心情不错嘛，是不是找到什么好东西啦？来，他带着我一直往前走。真的有线索啊，这边有一个地洞，被蜘蛛网挡住了，要是不仔细看的话很容易被忽略，下面似乎有些东西，我们得想个办法下去，直接跳下去的话肯定凉凉，还是试试从边上能不能挖个通道下去吧。亲爱的小伙伴们，喜欢我的视频可以点个赞哟，我们下期再见喽，拜拜。